爐香乍熱，法界濃熏。靈驗海會釋妙文，隨處結長雲。誠意方因，諸佛現全身。南無香雲蓋菩薩摩訶薩。南無香雲蓋菩薩摩訶薩。南無香雲蓋菩薩摩訶薩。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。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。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。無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萬劫難遭遇。我今見聞得受持，願解如來真實義。大佛頂如來密因，修證了義。諸菩薩萬行首楞嚴經卷第二。爾時阿難及諸大眾，成佛事悔，身心太遠，念無始來，失卻本心，妄認緣塵，分別顯示。今日開悟，如失語意，忽如慈母。合掌禮佛，願聞如來顯出身心，真妄虛實。現前生滅與不生滅，以法明證。時波斯匿王起立白佛，可惜未成。諸佛悔稱，見迦旃延，毗羅之子，行言此生死後斷疑，名為妙苦。我雖值佛，今猶會意，云何發揮正知此心，不生滅地？今此大眾諸有漏因，咸皆願聞。佛告大王：汝身現在，今復問矣。汝此肉身為銅金剛，常住不朽，為復變還？世尊，我今此身終從變滅。佛言：大王，汝未曾滅，云何知滅？世尊，我此無常變壞之身，雖未曾滅，我觀現前，念念遷謝，生生不絕，如火成灰，漸漸燒毀，穩亡不息。決知此身當從滅盡。佛言：如是大王，汝今生靈已從衰老，顏貌何如童子之時？世尊，我昔孩兒，膚臭潤澤，年至長成，血氣充滿。而今頹齡，迫於衰暮，形色枯碎，精神昏昧，髮白面皺，遞將不久。如何見彼充盛之時？佛言：大王，汝之形容，應不動貌。王言：世尊，變化勿言，我誠不覺。寒暑遷流，漸至於此，何以故？我年20，雖好年少，顏貌已老，初10歲時。30之年，又須20，於今60，又過於2。觀50時，宛然強壯。世尊，我見勿言，雖此草來，其間流溢，且限10年。若復令我微細思維，其變令為一己二己，實為年變。豈為年變，亦兼月化？何值月化，兼有日遷？沉思諦觀，剎那剎那，念念之間，不得停住。故知我身終從變滅。佛告大王：汝見變化遷改不停，意知汝滅。亦於滅時，汝知身中有不滅耶？波斯匿王合掌白佛：我實不知。佛言：我今示汝不生滅性。大王，汝年幾時見恒河水？王言：我生3歲，慈母攜我，揭其河天，經過此流，以時即知是恒河水。佛言：大王，如汝所說，20之時，須於10歲，乃至60，日月歲時，念念遷變，則汝3歲見此河時，至年13，其水運河。王言：如3歲時，宛然無異，乃至於今，
年62亦無有矣。實言，汝今自相發白亂奏，其年必定就於同年，則汝今時觀此行項與昔同時，觀何之見有同無否？王言：否也，世尊。佛言：大王，汝面雖皺，如此見精，四面陳舊。皺者為變，不皺非變。變者壽滅，非不變者原無生滅。云何於中受與生死？而由忍彼、末騎尼等，都言此身死後全滅。王聞是言，信之身後捨身退生，與諸大眾踴躍歡喜，得未曾有。柯南即從座起，禮佛合掌，長跪白佛：世尊，若此見聞必不生滅，云何世尊令我等輩遺失真性，顛倒行事？願興慈悲，使我尋救。即時，如來垂金色臂，輪手下指示柯南言：汝今見我舞陀羅手，為正為道。柯南言：世間眾生以此為道，而我不知誰正誰倒。佛告柯南：若世間人以此為道，即世間人將何為正？柯南言：如來豎臂，兜羅綿手，上指於空，則名為正。佛即豎臂告柯南言：若此顛倒，首尾相換，諸世間人一倍瞻視，則知汝身與諸如來清淨法身，比類法明，如來之身，明淨遍知。汝等之身好勝顛倒，隨汝諦觀，汝身佛身稱顛倒者，命至何處，號為顛。於是柯南與諸大眾燈籠瞻佛，目睛不順，不知身心顛倒合作。佛應慈悲，哀憫柯南及諸大眾，法海潮音，偏告同會：諸善男子，我常說言，悉心專願，及心所使，諸所緣法，明心所要。汝身汝心，皆是妙明，真正了心中所要無。云何汝等迷失本妙，緣妙明心，倒明妙性，認悟中迷，悔迷為空。空晦暗中結暗為色，色雜妄想，想相為心，聚形內搖，趣外紛紜，紛擾擾相，以為心性。一迷為心，決定惑為色身之內，不知色身，外記山河虛空大地，咸是妙明真心中物。譬如澄清百千大海曉之，唯認一浮殊體，目為全潮，窮盡盈缽。汝等即是迷中苦人，而我垂手，等無差。如來說為可憐愍者，柯南請佛悲救心悔，垂泣叉手，以白佛言：我雖成佛，如是妙音，以妙明心，緣所緣滿，常住心地。而我悟佛，現說法音，現以緣心，揾所瞻仰，圖樂此心，未敢認為本緣心地。遇佛哀憫，宣示原因，拔我二根，歸無上道。佛告柯南：汝等尚以緣心聽法，此法亦緣，非得法性。如人以手指月是人，彼人因此當輕看劣。若復觀指以為月體，此人豈為忘失月輪，亦忘其指。何以故？以所標指為明月故。豈為忘指，亦復不識明之與暗。何以故？即以指體為月明性，明暗二性無所了故。汝亦如是，若以分別
我說發音為語心者，此心只應離分別音有分別性。譬如有客寄宿旅亭，暫止斷許終不常住，而掌亭人都無所許，名為亭主。此亦如是，若真語心，則無所許。云何離聲無分別性？斯則豈為聲分別心？分別我用離諸色相無分別性。如是乃至分別都無，非色非空，俱舍離等，每為領地。離諸法緣無分別性，則與心性各有所還，云何為主？阿難言：若我心性各有所還，則如來說妙明明心，云何無還？為誰哀憫為我宣說？佛告阿難：且與見我見精明緣，此見雖非妙精明心，如第二月非是月影，故應諦聽。今當是與無所還地。阿難，此大講堂洞開東方，日輪星星則有明顯。中夜黑月，雲霧晦明，則復昏暗；互有之隙，則復見通；常與之間，則復觀音；分別之處，則復見緣；橫虛之中，遍是空性；屈背之象，則於昏沉；情際亂分，有觀清淨。阿難，汝行看此諸變化相，如今覺還本所因處，云何本呢？阿難，此諸變化名還日輪，何以故？無日不明，名因屬日，是故還日。暗還黑月，通還未有，中還隨已，緣還分別，還空還空，不背還齊，清明還際，則諸世間一切所有不出思慮。汝見八種見精明性，當由誰因？何以故？若還於明，則不明時，無復如見暗。雖明暗等種種差別，見無差別。諸可還者，自明非明；不以還者，非以為誰？則知汝心本妙明淨，與漸隱昧。喪本受輪於生死中，常被飄溺。是故如來寧可憐憫。阿難言：我雖悉此見性有惑，云何得知是我真性？佛告阿難：如今問汝，今汝未得無漏清淨，成佛神力見於初禪，得無障礙。而阿難律見妙菩提，如潘掌中庵摩羅果，諸菩薩等見百千界，十方如來窮盡微塵，清淨國土，無所不足。眾生動事不可分處。阿難，且吾以汝於四天王所住宮殿，中間遍覽水陸通行，雖有分明，種種形象，無非前塵分別流愛，汝應於此分別自他。今吾將汝擇於見中，誰是我體，誰為迷眾？阿難，極汝見緣，從日月宮，是物非汝；至七金山，周遍帝觀，雖種種光，亦物非汝。漸漸更觀，雲騰鳥飛，風動塵起，樹木山川，草芥人畜，行物非汝。阿難，是諸近遠諸有物性，雖復差殊，同汝見精清淨所觸，則諸物類自有差別，見性無殊。此精妙明，成汝見性。若見是物，則汝亦可見吾之見；若同見者，名為見吾。如不見時，何不見吾不見之處？若見不見，自然非彼不見之相；若不見吾不見之地，自然非物。云何非汝？又則汝今見物之時，汝既見物，物亦見汝。
體性分雜，則與我。聽諸世間，不成安立。柯南，若與見時，是與非我，見性周遍，不與而遂。云何自然與之生性？性與不真，取我求實。柯南白佛言：世尊，若此見性，即我非然。我應如來觀四天王，聖狀寶卷，居日月宮，此境周圓，遍娑婆界。退歸精舍，只見其內，清心護堂，但瞻人無。世尊，此見如是，其體本來周遍一界。今在室中，唯有一室，為復此見，縮大為小。為當長語，革令斷絕。我今不知師義所在，為誰能持為我敷衍？佛告阿難：一切世間，大小內外，諸所事業，各屬前塵。不應說言，見有書屬，如方喜，中見方空。如復問語，此方喜中所見方空，唯復定方，唯不定方。若定方者，必安然起，空應不現；若不定者，在方喜中，應無方空。語言不知師義所在，意聲如是，云何為在？阿難，若復欲令，入無方言，但隨喜方，空體無方。不應說言，更隨虛空，方才所在。若如語問，入室之時，宿見命少；仰觀日時，語氣晚見，曾於入面。若觸長語，能夾見短。專為小豆，令無足跡，是意不然。一切眾生從無始來，迷己為物，失於本心，為物所轉。故遇師中，觀大觀小，若能轉物，則同於一。身心圓明，不動道場，於一無端，偏能行受十方國土。柯南白佛言：世尊，若此見精，必我妙性。今此妙性現在我前，見必我真。我今身心復是何物？而今身心分別有實，彼見無別，分別我身。若實我心，令我今見，見性實我，而身非我，何殊如來先所難言？勿能見我，為誰大慈，開發未悟？佛告阿難：今語所言，現在與前，是義非實。若實與前與實見者，則此見精，既有方所，非無自是。且今與語坐祇陀林，遍觀林渠，及於殿堂，上至日月，前對恆河。與今於我獅子座前，對手指塵是種種相。陰者是林，明者是日，外者是壁，通者是空。如是乃至草樹千毫，大小雖殊，但可有形，無不自著。若必有見，現在於前，汝應以手確實指塵，何者是見？阿難當知，若空是見，既已成見，何者是空？若物是見，既已是見，何者為物？汝可微細，披剝萬象，悉出精明，正妙見圓。指塵是我，同彼諸物，分別無惑。阿難言：我今於此眾覺講堂，遠記恆河，上觀日月，舉手所指，眾目所觀，知皆是物，無是見者。世尊，如佛所說，況我有漏初學聲聞，乃至菩薩，亦不能於萬物像前口出精見，離一切物，別有自性。佛言：如是如是。佛復告阿難：如於所言無有見精，離一切物別有自性，則於所指事物之中，無是見者。今復告汝，於如來坐祇陀林，
日月種種象權，必無戰爭受予所致。汝又發明，此諸物中何者非劍？柯南言：我實遍見此其台灣，不知是中何者非劍？何以故？若樹非劍，為何劍樹？若樹即劍，復云何樹？如是乃至若空非劍，云何劍空？若空即劍，復云何空？我有思惟，是萬象中微細發明，無非劍者。佛言：如是如是。於是大眾非無學者能得此言，茫然不知是以終始。一時惶悚，失其所守。如來知其宏利見節，心生憐憫，安慰阿難及諸大眾。諸善男子，無上法王至身及汝，如所如說，不誑不妄，非末騎驢，四種不死，擾亂女兒。汝諦思惟，無偏愛慕。是時文殊師利、法王子等諸四眾，在大眾中即從座起，頂禮佛足，合掌恭敬而白佛言：世尊，此諸大眾不悟如來法明，二種精見色空，是非是義。世尊，若此前緣色空等像，若是見者，應有所指；若非見者，應無所捉。而今不知是義所歸，故有驚怖。非是仇色，善金牽線。唯願如來大慈法明，此諸物象與此見精，原是何物？於其中間無是非是。佛告文殊及諸大眾：十方如來及大菩薩，於其自住三摩地中，見與見緣，聽所想相，而虛空花本無所有。此見及緣，原是菩提妙淨明體。云何於中有是非是？文殊，吾今問汝，如於文殊，更有文殊是文殊者，為無文殊。如是世尊，我真文殊，無是文殊，何以故？若有是者，則以文殊。而我今日非無文殊，於中實無是非二相。佛言：此見妙明，與諸空塵亦復如是。本是妙明，無上菩提，正圓真心，妄為色空，及與聞見。如第二月，誰為是月？有誰非月？文殊答一月真。中間自無是月非月。是以汝今觀見與塵，種種發明，名為妄想，不能於中出是非是。由是精真，了覺明性，故能令汝出此非子。阿難白佛言：世尊，誠如法王所說，各緣遍十方界，暫言常住，性非分裂。汝先凡至沙皮騎羅、所談影帝及頭灰等諸外道種，說有真我，遍滿十方，有何差別？世尊亦曾於靈伽山，為大慧等敷演施現，彼外道等常說自然，我說因緣，非彼境界。我今觀此覺性自然，非風非月，顯明一切虛妄顛倒，此非因緣，以彼自然。云何開示不入行邪？覺真實心，了覺明性。佛告阿難：我今如是開示方便，真實道理，汝猶未悟，或為自然。阿難，若必自然，自須因明有自然體。汝且觀此妙明見中，以何為自？此見為復，以明為自，以暗為自，以空為自，以實為自。阿難，若明為自，應得見暗；若復以空為自體者，應得見實。而是乃至諸暗等相，以為自者，則於明時見性斷滅，為何見明？阿難言：必此妙見，性非自然。我今發明，是因緣生，心猶未明，諮詢如來。是以云何
合因緣成。佛言：語言因緣，唔復問語。汝今因見，見性緣前，此見為復，因明有見，因暗有見，因空有見，因實有見。阿難，若因明有，應不見暗；如因暗有，應不見明。如是乃至因空因失，同於明暗。復次阿難，此見有復，緣明有見，緣暗有見，緣空有見，緣實有見。阿難，若緣空有，應不見失；若緣失有，應不見空。如是乃至緣明緣暗，同於空失。當知如是，精覺妙明，非因非緣，亦非自然，非不自然，無非不非，無是非是，離一切相，即一切法。汝今云何於中取心？以諸世間既令名相而得分別，然以手掌揣摩虛空，只益自勞。虛空云何隨汝執足？阿難答佛言：世尊，必妙覺性，非因非緣。世尊云何常與比丘宣說見性具四種緣？所謂因空因明，因心因暗，是以云何？佛言：阿難，我說世間諸因緣相，非第一義。阿難，吾復問汝：諸世間人說我能見，云何名見？云何不見？阿難言：世人因於日月燈光見種種相而知為見。若復無此三種光明，則不能見。阿難，若無明時，明不見者應不見暗；若不見暗，此大無明為何無見？阿難，若在暗時不見明相，為何不見？今在明時不見暗相，為何不見？如是二相俱明不見。若復二相自相形奪，非與見性於中雜無。如是則知二俱明見，為何不見？是故阿難，汝今當知，見明之時，見非是明；見暗之時，見非是暗；見空之時，見非是空；見失之時，見非是失。四義成佛。汝復應聽，見之時，見非是見，見猶如見，見不能及。云何佛說因緣自然，及無合相？汝等先人，含糊無識，不能通達清淨實相。如今復汝當善思維，無得疲怠，妙妙行利。阿難答佛言：世尊，如佛世尊為我等故宣說因緣，及汝自然，諸無合相，與不和合，心能未開。如今近來見見非見，從真無明，復現難持，此大有無，開示我等言：覺心有正，作是於汝，非永永有成就正智。爾時世尊憐憫阿難及諸大眾，將欲敷演大陀羅諸三摩提，要修行路，告阿難言：汝須強其大益多羅，於奢摩他靈密觀照深入無異。汝今靜聽，吾當為汝分別開示，亦令將來諸有漏者為菩提果。阿難，一切眾生輪迴世間遊離顛倒，分別見妄，當處發生，當月問主：云何二見？一者，眾生別業妄見；二者，眾生同分妄見。云何名為別業妄見？阿難，如世間人目有赤山，亦見燈光別有形影，影色重異。於意云何？此夜燈明所現圓光，為是燈色為單見色。阿難，此若燈色，則天山人何不同見如此圓影？為山之觀，若是見色，見已成色，則彼山人見圓影者亦為何的？復次阿難，若此圓影離燈別有，則合舫觀，屏障機現，有圓影出。離見別有，應非眼觸，云何山人目見圓影？是故當知，色實在燈，見者為影，形見非山，見山非影，終不應言是燈是見。於是中有非燈非見，如第二月，非體非影。何以故？第二之觀，列所成故。諸有智者
不應說緣。此緣根緣，是形非形，離見非見，知亦如是。木山所成，金玉名垂，是燈是劍，何況分別，非燈非劍。雲何名為同分妄見？柯南，此言浮提，隨大海水，中間平陸有3000洲，其中大洲東西闊略，大國凡有2300，其餘小洲在諸海中，其間或有300-500國，或一或二，至於30、40、50。柯南，若復此中有一小洲，只有2國，唯一國人同感惡緣，則彼小洲當土眾生，倒諸一切不隨境界，或見2日，或見2月，其中乃至分析配決，為撥非流，附以雄危，種種惡信。但此國見，彼國眾生本所不見，亦復不能。柯南，如今為汝以此二事進退合理。柯南，如彼眾生別亦妄見，燭燈光中所現幻影，雖現此景，終彼見者木山所成，山即見綠，非色所造。然見山者，終無見究。例如今日以目觀見三河國土及諸眾生，皆是無始見病所成。見與見如，此現前景，如我覺明見所緣生。覺見即生，本覺明生，覺而非生，覺所覺生，覺非生中，此實見見。云何復名覺明之見？是故汝今見我及汝，見諸世間十類眾生，皆即見真，非見生者。彼見真精，性非生者，故不名見。柯南，如彼眾生同分妄見，例彼妄見業一人，一病6人，同彼一國，彼見緣影，三網所生。此眾同分所見不隨，同見業中將惡所起，俱是無始見網所生。例言浮提3000洲中兼4大海，娑婆世界，遍記十方諸有漏國及諸眾生，同是覺明無漏妙心，見聞覺知推妄病緣，和合往生，和合往死。若能遠離諸和合緣及不和合，則復滅除諸生死因，圓滿菩提不生滅性，清淨本心本格常住。柯南，汝雖先悟本覺未明，性非因緣，非自然性，而又未明如是覺緣，非和合生及不和合。柯南，如今復爾，前曾問汝，汝今猶以一切世間妄想和合，諸因緣性而自疑惑，證菩提心和合起者，則汝今者妙淨見精，為汝明和，為汝暗和，為汝通和，為汝失和。若明和者，且以觀明，當明面前，何處雜見？見相可辨，雜何形象？若非見者，云何見明？若即見者，云何見見？必見圓滿，何處和呢？若明圓滿，不合見和，見必異明。雜則失彼性明明字，雜失明性，和明非現。彼暗與通及諸群室亦復如是。復次柯南，又汝今者妙淨見精，為汝明合，為汝暗合，為汝通合，為汝實合。若明合者，至於暗時，明相已滅，此見即不與諸暗合。云何見暗？若見暗時不與暗合，與明合者，應非見明。既不見明，云何明合？與明非暗，其暗與通合諸群室亦復如是。柯南白佛言：世尊，如我思惟，此妙覺緣與諸緣塵及心念類，非和合形。佛言：汝今有言覺非和合，吾復問汝：此妙見精非和合者，為非明和，為非暗和，為非通和，為非失和。
若非明和，則見與明必有邊斷。與且遞杯，何處是明，何處是見？在見在明，是何為伴？柯南，若明制中必無見者，則不相及。自不知其明相所在，搬運何成？彼暗與通，及諸群室，亦復如是。又要見精，非和合者，為非明合，為非暗合，為非通合，為非失合。若非明合，則見與明性相乖確，如意與明了不相出。見且不知明相所在，云何因明合非合理？彼暗與通，及諸群室，亦復如是。柯南，汝猶未明一切浮沉，諸壞化相，當處出生，隨處滅盡，還妄稱相，其性真偽，了覺未體。如是乃至五陰六入，從12處至18界，因緣和合，虛妄有生；因緣別離，虛妄明滅。殊不能知，生滅去來，本如來藏，常住妙明，不動周圓，妙真如性。性真常中，求於去來迷悟生者，本無所得。柯南，云何五陰本如來藏，妙真如性？柯南，譬如有人以清淨目觀情明空，唯一情虛，會無所有。其人無故不動目睛，燈已發用，則於虛空別見狂花。復有一切狂影非相，色陰當知，亦復如是。柯南，是諸狂花非從空來，非從無出。如是柯南，若空來者，既從空來，還從空入。若有出入，即非虛空。空若非空，只不容其花相恐妙。如柯南體，不容柯南。若目出者，既從目出，還從目入。即此花性，從目出故，當合有見。若有見者，去記花空，旋合見眼；若無見者，出記愛空，旋當愛眼。又見花時，目應無礙。云何情空，號稱明眼？是故當知，色陰虛妄，本非因緣，非自然性。柯南，譬如有人手足變光，白骸無色，忽如妄生，性無為順。其人無故與二手掌於空相安，於二手中妄生結惑，散滅諸相。受陰當知，亦復如是。柯南，是諸幻觸，不從空來，不從常出。如是柯南，若空來者，既能觸掌，何不出生？不應虛空選擇而出。若從掌出，應非待合。由掌出故，合則掌之，離則出入。臂碗骨髓，應亦覺知入時蹤跡，必有覺心知出諸入。自有一物身中往來，何待合之要名為觸？是故當知，受陰虛妄，本非因緣，非自然性。柯南，譬如有人痰舌燥霉，口中水出，斯塔懸崖，觸心酸結，想陰當知，亦復如是。柯南，如是燥說，不從霉生，非從口入。如是柯南，若霉生者，為合自痰，何待人說？若從口入，自合口聞，何須待耳？若獨耳聞，此水何不耳中而出？想塔懸崖，與說相類。是故當知，想陰虛妄，本非因緣，非自然性。柯南，譬如伏流，波浪相續，前際後際，不相逾越。行陰當知，亦復如是。柯南，如是流性，不因空生，不因水有，亦非水性，非離空水。如是柯南，若因空生，則諸十方無盡虛空，性無盡流，世界自然虛受名溺。若因水有，則此撥流，性應非水，有所有相，今應現在。
若即水性，則澄清時，應非水體；若離空水，空非有岸，水外無物。是故當知，行陰虛妄，本非因緣，非自然性。柯南，譬如有人水憑騎平，則其有恐；滿中停空，千里遠行，用向貪防。色陰當知亦復如是。柯南，如是虛空非其方來，非此方有。如是我能，若彼方來，則本瓶中既處空去，於本瓶地應是虛空；若此方有，開孔倒瓶，應見空出。是故當知，色陰虛妄，本非因緣，非自然性。大佛頂如來密因修證了義，諸菩薩萬行首楞嚴經卷第二。楞嚴經讚：發明見性，真是圓陳。若能轉物即能人，離諸自觀心。妙覺常春，五陰本來真。南無楞嚴會上佛菩薩。南無楞嚴會上佛菩薩。南無楞嚴會上佛菩薩。